新鲜凤梨削皮切丁，入锅煮甜甜。为了增添风味，廖千惠磨碎柠檬几枝，要让凤梨酱浓稠有果冻胶感，可加淡水特产石花菜或纯粹花时间收汁。总之，色素合非天然添加物，它绝对不会用。锅里放野米，蛋白质、膳食纤维都比白米强，加入各种食材打成的泥，用纯粹食物辅色增香提味。别人用一匙风味色素打发，廖千惠化简为繁，美味靠各路食材层层堆叠。我们要做一些比较不一样的食物，所以就把这个历史融入在西班牙海鲜炖饭这个菜色上，然后我们用意式的方式 risotto 的炖饭的模式去做它，对，所以它变成是一个风味很独特的菜色。有些客人去吃过，真的去西班牙吃过真的西班牙海鲜炖饭，会说你们做的比那个西班牙好吃，因为是完全不同。美食家曾形容廖千惠很懂料理平衡，把呛味突出难搭的食材全和谐在一起。廖千惠笑纳赞赏，但回望初衷却很酸苦。2003年，他女儿3岁半罹患血癌，他断然辞工作，一头栽进食盐，让女儿吃回健康。我觉得刚开始其实坚持无添加是因为我女儿的关系，在前10年她变成是我一个信仰或者是一个工作一个模式，我用餐上面的一个模式。因为一个食物标签，廖千惠发现花钱买来的都有添加，她觉醒要安心纯净，唯有自己手做。当初只是我想我帮助这些小孩，所以就是开始去做果酱或者酱类的食物。那后来就衍生到后来我们在做一个真正食物上面它一个很重要的基础，因为酱料它就是食物上面的灵魂，对，所以我们后来才可以做无添加的时候很进展比较快。一罐清酱大卖以后，廖千惠2011年在网络卖起各种天然果酱，为了让人知道如何应用以及示范餐厅美味都可以无添加，家庭料理更该跟进。2014年，他开西餐厅，做威灵顿牛排，菲力奥包覆的培根足足抹了2层酱，橘橙暖色调的是南瓜金沙咸蛋，灰扑扑泥流状的是栗子蘑菇。我们就是要促销这个南瓜这个食材的时候，所以就是在想说怎么样去把南瓜做到除了家常菜之外能够上得了那种比较大的菜色。本身这个食材是味道是比较淡，所以我就把金沙鸭蛋加进去做金沙的一个效果，然后我就加入了另外一个酱，就是蘑菇跟栗子上面啊。这个酱是在比较偏向是耶诞节风味，只要栗子跟蘑菇这种的酱料会比较偏向在放在他们比较大节日上面的西洋餐点上。颠覆名菜，因为廖千惠独钟在地元素，取材新鲜环保，食物历程短。开店2年就获得亚太无添加物美食奖殊荣，反而让他发现所谓无添加定义太广，里头还有800种添加他不行，就此展开零添加极致之路。协会他们想要让更多人去参与做无添加，开始少添加的一个概念出来，因为大部分做正常的一个料理的话，他不会不知道什么叫无添加，他不知道怎么去减，所以他只是让他们起头比较容易进来而已，就是你不要去加到防腐剂或什么，我就可以接受这样子，所以他就分等级。廖千惠说，所有添加物发想都来自食物原型，既然如此就不该本末倒置，味道只要想得到就能在自然界找到做出来。他自认耕耘的叫未来食物，如今餐饮界总算跟进他的脚步。我们就直接做采购，不会像我当初那么辛苦，每个样都要真的是手做去做出来，就是现在就可以做出更多丰富多元，然后可以去做出媲美很精致的料理。一路走了20年，廖千惠这几年发现志同道合的变多了，他做起来更省力了，这个餐饮版图变化他欣然乐见，健康好吃不用怕贵，继续推己及人，良心食物。